老鼠拉冬瓜，乍一听它的名字啊，是不是以为它是老鼠拉着冬瓜 ？no， 其实，在粤语里面啊，老鼠拉是很小的意思，因为果子呢酷似缩小版的冬瓜，故名老鼠拉冬瓜。它的学名叫马迭尔，是一种柔弱草质藤本，它只能缠绕在其他植物上生长。这不就是传说中的人肉不能自理吗？听说它的果子啊是很多人的童年零食，你看它这样一粒一粒的，是不是特别像那个白色的巧克力豆？看起来还挺诱人的，必须得来一口。好甜啊！它嘴里面直接就爆开了，很清香，特别像黄瓜的味道，但比黄瓜的汁水还要更足一点，真好吃！再来一口。你别说它果子是小小的，但是种子还挺大一颗的。你小时候也吃过它吗？